来看一些简单小题目，就刚刚讲过的，哪个角度磁力最大？刚刚提过什么角度最大？我们刚刚说什么情况下不受力？电流平行磁场不受力嘛？什么情况受力最大？垂直，所以要选几度？90。只是我们刚才跟各位讲过的方向角度会影响大小的，就是有角度有关，平行不受力，互相垂直最大，所以我们答案就是猪，小事一桩。这个叫做磁铁给我磁力磁场，天然磁铁给我磁场，然后这个导线有电流，来看看这个图电流怎么流的，入纸面还是出纸面。然后磁场呢，我们讲过外面是 N 到 S， 里面 S 到 N， 就拿你的安培右手比一比，你就知道它受力向哪里了。来，哪里？对不起，我又讲错话，不是安培右手，是右手开掌定则，还有开掌定则。就拿起你的右手比，大拇指是电流，并拢食指是磁场，所以答案应该是谁啊？有答案了吗？有答案。来，这个图上面，电流是流进去的，就是入纸面的方向。然后磁场外面是 N 到 S， 所以是从左边到右边，右手开掌定则这样子比，这样子比，电流流进去，磁场 N 到 S， 手心向哪里？手心向下，表示受力向哪边？受力向下，所以受力是向下的。好，这个题目叫做磁铁给我磁场，磁铁给我磁场 ，OK。下一题叫做地球给我磁场，超人有一个直指垂直落到地面，直指正电还负电，落到地面表示电流方向是朝下还是朝上，然后再来一个重点是地球磁场方向，前面讲过了，北半球到南半球，南半球到北半球，东半球到西半球，它是怎么样方向？那一样拿出右手开掌定则，大拇指要朝上还朝下？电流要朝上朝下？然后你的磁场要怎么办？这题是有东西南北的，地球是有东西南北的，那个磁场是有东西南北的，所以就要回东西南北回答，它应该朝向哪一方？抽人啊，哪一方？抽人。抽人，不要抽人，我看你们有没有回答我。可是抽就一张手。你那样比是不对的，你要照他的图来比才对，你这样比这样不好，你会弄错。来，第一个直指带正电，直指往下动就表示电流朝哪里？朝下，我们就定做入纸面，定做入纸面 OK 吗？进去入纸面，朝下入纸面，然后呢我们就定一下东西南北方，右边是东边，前面是北边，上面是北边，然后呢入纸面电流方向，然后我们前面教过了地球磁场是哪里到哪里，地球方是南半球到北半球，所以它是磁场是南向北的，地球磁场是南向北，所以要这样子比，磁场南向北，手心入纸面朝里面，手心向哪边？东边，所以表示受力向哪里？向东偏，看到没？磁场向东，受力向 N 极向东偏，就是受力，对不起，受力向东边，直指偏向东方，好，这个叫做地球给我磁场，然后等一下就会出现那个电流给我磁场的，电流给我磁场的，可以吗？可以。